能睡一整夜好觉了，确定不是心理作用。这种睡到被尿憋醒的感觉很多年没有过了。上一个视频被小伙伴批评了，我听劝，今天就把它挂出来。我没想到大家在睡眠方面的困扰这么多，大工程就是下面这个枕头。一定要有2样东西同时存在，艾绒和甜荞麦壳，不能是艾渣，一定得是艾绒。这点真的给我惊喜，本以为是那种直接晒干的粗糙艾叶，打开一看，居然是艾绒。大家都知道奇艾，那有没听过以道教南派创始人紫阳真人为命名的紫阳线？这个就是有名的紫阳野生艾做成的艾绒。所以打开一瞬间，它的特殊艾香连同厂家的用心我都感受到了。它的配比应该也是有讲究的。它的好用我真的可以不厌其烦地说，它里面的甜荞麦壳是高温熟化过的，不用担心像生荞麦做的枕头会生虫长霉，这个养护只需要个把月暴晒一次就好。毕竟我们会代谢皮脂啊、汗液附着在上面，为了睡得更健康啊，就算普通枕头也要经常晒一晒的。这个枕头是我的好用物品里长得最不洋气，但用起来却是一晚都不能失去的宝贝疙瘩。这还有一道，然后才是里面的庐山真面目。它这个是有拉链的，所以能很直观的看到里面的材料。它让我惊喜的是什么啊？它里面除了荞麦壳还有艾绒，一开始我会以为里面是艾草，但没想到打开居然是艾绒，就很惊喜。这艾绒看得到吗？都是艾绒，还有荞麦壳。睡不好的试一试。我睡惯了软枕头啊，一开始是抗拒的，直到第9天才适应，后面的感受就像吃榴莲一样，越讨厌呢，后来变成了越爱不释手的。